大家好，我这棵蟹爪兰经过一段时间的催化，也就是给它控光控水，然后给它补充磷酸金钾，现在这个花苞已经开始冒出很多来了。那么接下来这段时间我们如何让这个花苞长得更加大，开出来的花品质更加的高呢？首先呢，我们就要停止给它控光，停止给它控水，但是肥一定要跟得上。这个时候我们给蟹爪兰补肥的话呢，就不建议大家用磷酸金钾了，我们可以改用花多多2号，没有花多多2号的话，我们也可以使用磷酸金钾，但是使用磷酸金钾的话呢，它对水的比例就要高一点，平时按照1:1000，这个时候呢最好是1:1500，对的淡薄一点。那么我们用这个花多多2号的话呢，只需要按照1:1000的比例对水给它浇灌就可以了，因为这个花多多2号它里面的各种营养元素比较全面一点。同时呢，我们给它浇水一定要保持土壤有点微微的湿润，因为土壤湿度够，它吸收养分的能力才强，切记不能积水，一积水的话呢就容易掉花苞，这是非常关键的。而且呢，我们要适当的给它充足的散射光。蟹爪兰长花苞之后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养护方法还有施肥的方法，这样的话呢才能让它的花苞更加大，开出来的花品质更加的高。好了，这就是养护蟹爪兰的一些技巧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